景运二十六年，陛下尚是皇子，遭人陷害，屠刀悬颈，是你的同窗伴读，后来的赤焰主帅林燮，拼死找回证据，面呈先皇，才救回陛下一命。景运二十九年，武王之乱血洗京城，当年林帅还是巡防营的一个统领。 他亲率三百骑兵，冲进禁军营，最终力保陛下登基。住口！你给朕住口！开文十年，西晋失守金陵围城，又是凌帅。自北境千里秦王，血战三日，风平京城之乱。无论是为友还是为臣，凌帅从未负过陛下。太子和朝臣们今日所请。 无非是想还原当年的一个真相。陛下究竟是为何连如此理所应当的请求都不能答应呢？你，你，你是谁？你不是苏哲，你是，你是那个复活的乱臣贼子，是吧？ 乱臣贼子！乱臣！乱臣贼子，滚开！乱臣贼子！乱臣贼子！乱臣贼子！乱臣！陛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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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乱臣贼子！乱臣贼子！你！